还有一个我记得那时候疫情期间嘛，因为我觉得托特那时候刚开始后是疫情，然后我还用托特的这个网域，然后做一个有点像是疫情死亡人数还有感染人数的一个网站，我就是做一些小的一些工具，然后但是它是附属在托特之下，所以大家就可以我分享一个可以看确诊人数的平台，那它其实点进去它是托特的网址，但是它的某一个分类底下这样，对，然后就是利用这些工具宣传。那后期最主要当然是要靠广告，所以我觉得广告是很重要的。对，广告其实也是有一些小妙，我是尽量就是用个人，因为我不是全职创业，所以我是尽量抓一个成本，就怎么样算是我自己可以负担得起，但是又有一些就是公用的这个量去买广告这样。